保罗是美国有名的作家，他带着新作从旅馆离开时遭遇了暴风雪，发生了车祸。保罗醒后发现眼前是一个女子，女子是护士安妮，她自称是保罗的头号粉丝，救了保罗。安妮发现了保罗的新作，想一睹为快，保罗答应了。保罗让安妮帮他联系经纪人，可是安妮以冰雪道路被封为借口，有意的回避。保罗的经纪人向警官报了案，警官开始寻找保罗。保罗半夜被安妮的责骂声惊醒，原来安妮看完了新作后，对剧中人物米瑟琳死亡的结局难以接受。保罗感到诧异，随后安妮意识到自己的失态，向保罗道歉了。第二天，安妮称要给保罗一个惊喜，她拿来一个焚烧炉，将保罗的新作扔在里面，逼迫保罗亲自烧毁。就这样，保罗无数个日夜的心血就这样被烧成灰烬。安妮逼迫保罗改写剧情，她买了一台打字机和昂贵的纸张给保罗写作。保罗无意中看见地上的发卡，他故意称安妮买的纸会渗污，让他重新到镇里去买纸。安妮生气极了，她拿书用力向保罗的腿上砸去，保罗痛得面目涨红。安妮走后，保罗用地上的发卡敲开了门，他推着轮椅费力地来到安妮的卧室，发现了安妮的一本收藏书，上面记载着安妮的杀人犯罪证据。保罗发现大门打不开，来到了厨房，无奈厨房的门太小，轮椅怎么也进不去。保罗只好拖着他残损的双腿，奋力地在地上爬行，可是这扇门也被锁了。就在这时，保罗突然听到门外的汽车声，保罗原路返回，并偷偷拿了一本止痛药藏在裤子里，回到房间。安妮打开门，发现保罗满头大汗。保罗担心自己偷的药被发现，声称自己疼痛难忍，让安妮赶紧去给他拿药，这才躲过一劫。保罗开始按照安妮所说来改写小说，日复一日，他终于快要完成了。当安妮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，她非常开心。保罗邀请安妮共度晚餐，庆祝米瑟琳的复生。保罗在晚餐时故意支开安妮，让她去拿蜡烛，增添气氛，趁机在安妮酒杯中下毒。可惜安妮不小心打翻了杯子，保罗只好苦笑着收场。警官在家里阅读保罗的米瑟琳小说，并用笔记录下了他的名句。在办公室的时候，他偶然间听到门外有人破口大骂，出门一看，竟然是安妮。他来到安妮经常买东西的商店，从店主口中得知了打字机的事情。警官翻阅安妮的资料，发现她曾被捕入狱。在法庭上，安妮还说过保罗小说中的原话，后因证据不足被放了出来。他骑车来到安妮家，而安妮早已有所准备。安妮看到警官的车，将保罗扔在地下室里。警官来访，安妮称自己买打字机是想要模仿偶像的写作手法。就在警官离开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了保罗的声音。他找到保罗后，却被安妮一枪打死了。事情败露后，安妮决定跟保罗一起饮弹自杀。可是保罗却说服安妮，让她完成最后一个篇章，让米瑟琳永生。保罗在地下室偷偷拿走一壶煤油，在小说完成之后，保罗让安妮为他准备香烟、火柴和香槟庆祝。保罗把煤油洒在完成的手稿上，当着安妮的面一把火烧毁了它。安妮悲痛欲绝，她想拿枪杀死保罗。保罗趁机用打字机砸安妮的头，安妮瞬间倒地，没想到安妮突然起身，两个人在地上来回